也想把他生日的快乐带给中韩广播人民，他就是很温暖我们的心灵的一个吉祥物，就是我们这两女士啊，一个江爷爷一个宋爷爷，他们呢精心来饲养我们的熊猫，这熊猫在这里茁壮成长。也是机会很难得，然后因为我本身也是双胞胎，所以就觉得跟他们还有着莫名的这样的一层缘分在，然后就是正好父宝过生日，然后就是因为提前都做好了很多的准备，然后正好抽中了，就说赶紧买机票就过来了。我其实想说就是首先祝父宝3周岁的生日快乐，然后我其实希望就是福猪猪可以一直这样子开心快乐下去，一直幸福的这样子长大，然后希望不管是在国内回到国内也好，还是继续在这边也好，就是都能有一个都能开心的生活，然后也希望如果将来真的有机会可以培育下一代的话，就是也能找到一个自己的如意郎君。